突然明白为什么这么多人喜欢大兵了。和粉丝连麦的时候，对方睡着了。女孩子如果摩旅出行需要做哪些准备？你是女孩子？这样，您问的问题是女孩子如果摩旅出行的话需要做哪些准备？第一个就是出发之前把你的摩托车保养一回，机油该换，螺丝该紧紧，是吧？排除一切安全隐患。如果需要消码的话，行车电脑里边有错误码，该消码的消码啊。我说的这些您听清楚了吗？哦，好，您听清楚了。汇报完毕。完。